大家好啊，我们要关心美国啊，还是我的名人名言啊，关心美国就是关心人类，关心美国就是关心我们自己，关心美国才是关心我们真正的人的尊严、人的自由、人的权利啊，一定要搞清楚这个话啊，我们的重要的话语、常识性的话语天天说。今天给大家讲讲美国的这个哈大姐啊，哈大姐。前两天接受这个福克斯新闻的采访，搞砸了啊！搞砸了以后呢，完了以后就彻底就是失心疯了，都就是方寸大乱了，方寸大乱，一通乱搞，搞了几件特别的叫做什么呢？挺傻叉的事情啊，搞了几件特别的恶心的事情，说明这个人已经是彻底是失去方寸了啊，乱搞起来了。首先，第一个事情说，这个昨天呢，这个哈大姐访谈现场啊，有一个摄影师啊，其实这个摄影师所以跟这个主持人，他两个人其实过去都是民主党的人，都是长期是民主党的票啊，他们很少给共和党投票，因为他们都挺年轻的啊。说这个哈大姐在访谈结束之后啊，就拒绝跟这个 Brad 就是握手。完了以后，一边这个不愿意跟他握手，一边就开骂，说你他妈的真脏啊，你太脏了啊！然后又说了一句话，说你其实就是一个隐蔽得很深的一个糟糕的一个玛嘎的脑残，直接骂人家主持人是脑残，还说人家脏，是不是？搞得这个 Brett 大笑不止啊！然后呢，也当然，人家是一个女人嘛，也不可能说跟她骂回骂说你才是一个 LGBTQ 的脑残呢。现在美国的这个局面呢，他就到了这个程度啊，就是民主党骂 MAGA 党的是脑残，MAGA 党呢骂民主党那是垃圾，是破坏常识的人，是不是？骂这个 LGBTQ 是神经病，是不是？是失心疯。所以这个川普在演讲的时候开玩笑说的嘛，我一直以来啊，美国的有些个人说男人可以耐力架，我觉得这是完全疯狂了。直到我遇见了美国的民主党的副总统的候选人，我才知道这个事儿是真的。这哥们儿真的头上的毛也没有了，但是下面还是奶红的，巨牛逼，真的是一群疯子，是吧？是不是？所以他就是共和党的人。骂这个民主党的人，骂共和党的人是 MAGA 是脑残，完了以后，共和党的人呢骂民主党的人呢是 LGBTQ 是疯子是吧？他就是这么，美国现在就是完全已经失去妥协交流的空间，你知道是为什么吗？是因为缺乏一个高于两党之上的一个价值观的共识。是吧？我老早之前，我天天跟大家讲一些分析模型。马克思韦伯他说，你分析一个国家，你就三个维度，一个是政治的，一个是经济的，是吧？这是两个平行秩序，左手两手都要硬嘛，政治也要硬，经济也要硬，是吧？一个国家的政治制度要好，一个国家的经济水平要好，但是仅有两个是不够的，因为还有一个重要的维度，它高于政治和同时高于政治和同时高于经济，是吧？这个东西就是什么呢？就是价值观，美国的价值观是什么？美国的价值观是新教伦理，是以圣经传统为根基的新教伦理。所以美国今天呢，就是你看它的政治制度，它还是三权分立啊，还是这个司法独立，还是这个什么，哎，两党竞争、共和体制没问题的，看上去还不错，是不是？你从经济层面来看的话也还不错，美国的经济瘦死的骆驼的比马大。美国的这个科技、美国的金融啊、美元的地位都还不错，是不是？但是美国这个国家危在旦夕，危在哪儿呢？就危在这个高于政治和经济之上的那个价值观的共识，也就是美国的立国的根基的新教伦理面临巨大的危机，快垮了。所以价值观一垮，它就不构成一个苏老师意义上的一个三一模型，是不是？它没有一个模型。三角形是最稳定的，是不是？这个三角形缺少了一个维度，这个三角形这个国家的根基它不就垮了吗？它就是这个意思。所以为什么马斯克老师、川普老师都说美国处在这个毁灭的前夜，今年是美国的最后一次选举，是这样子的。所以你看到没有？你从这个哈大姐的话里面，你能看到很多东西啊。所以这个主持人。虽然他是个民主党人，他也知道只能是陪他笑，是吧？你不可能去扇他耳光，也不可能去骂他。
为什么就搞成这样了呢？他就是你知道吗？美国这个国家，它真正的所有的一切，它都是建立在新教伦理的美国的国家价值观的基础上的。咱一定要把这个话要搞清楚啊！这个人呢是不确定的，所以国家的这个局面它也不确定。但是人他有个很好的一个现象，就是什么？我们年轻的时候，我们都是一样，年轻的时候我们都是左派。你说我这个年纪的人，我年轻的时候没少搞那些个左派的东西，喜欢马克思是吧？喜欢共产主义，喜欢这按需分配，恨不得政府左手给我发一房子，右手给我发一媳妇儿，是不是？还给我发几个小老婆，那多舒服呀，是不是？因为人他在年轻的时候都是左派，无一例外。所以有一句话嘛，人过了30岁之后，如果你还是个左派，要么你是个傻子，要么你是个骗子。像哈大姐、像拜登、像奥巴马他们这些人就是骗子，因为他们年纪已经到了跟我差不多年纪嘛，是不是都这个年纪了？尤其是拜登，你都80几岁了，是不是？你为什么还是个左派呢？骗子，你知道吗？没什么好说的，任何一个人都一样。知道吗？他有些人呢，即使傻子又是骗子，像习近平这样的人，他还是个左派。但是他即使傻蛋，他又是个骗子。哎，所以这个流氓又没文化是很伤脑筋的啊。但是流氓有文化更可怕。所以美国的流氓比中国的土狗他更可怕。哎，说这个哈大姐骂完之后又开始哭哭啊，哭的是不要不要的。完了以后就求这个福克斯新闻的这个领导说，我们还可以把我们今天的访谈把它编辑一下嘛，是吧？是不是？结果人家告诉他不能编辑，然后他就一边哭一边就走向他的团队，然后就指着他们的鼻子骂，然后说：“我的天呐，我的天呐，我的天呐，我们玩完了，我们彻底不行了，是不是？”他就这么一个情况，你知道吗？美国的情况是真是特别的紧张。今天有几个州已经开始投票了啊，比如北卡，比如佐治亚州。今年的投票的这个参加投票的人，那绝对是历史上最参加人数最多的人。为什么呀？提前投票嘛，是不是？因为民主党钱多啊，你一定要记住，他们的钱是共和党的好几倍，他们用钱砸呀。所以今年的我观察了一下，民主党要想夺得选举，他就两个东西，一个是拿钱买，因为他钱多；第二个就是什么呢？第二个就是搞这个所谓的非法移民投票。所以加州为什么出台一个史上最邪恶的法律呢？是不是？我投票的时候不准看这个人的公民身份证，不准看啊，看你就是违法，要抓你。成何体统啊？一个国家投票居然不准看你的这个公民身份。这是什么样的什么样的价值观呢？什么样的制度啊？人的荒唐怎么到这样的程度啊？你说我也是啊，在我们大韩民国参加过好几次选举，那必须是身份证，而且你他随时可以查的，你先把身份证给他，他在电脑里面一查啊，你是我们的公民，没问题，然后才给你一个投票的单子，然后你去填，这个东西是一。而且一堆的人围着你，没有不可能任何意义上的造假。首先是身份证一定要验明正身，第二个是一定是纸质选票，稳妥得很。而且第三是当天一定出结果，是不是？所以现在美国都烂成什么样了呀，是吧？这是今天的哈大姐干的第一件缺德的事情啊，搞笑的事情，丢人的事情啊。在那里喊我的天呐，我的天呐，我的天呐，我们玩完了啊，不行了，不行了。第二个事情是什么？第二个事情其实在我看来更邪恶、更可怕，也更能说明问题啊！我是强烈的建议大家啊，尤其是有基督信仰的人。刚才我花了很长的心力跟大家讲，美国它是一个政治、经济和价值三个东西同时形成的一个稳健的这么一个国家的一个模型啊，我称之为韦伯模型。现在美国的问题主要是价值观变了，基督信仰、新教伦理，很多人已经不认了。当你没有价值观的共识的时候，你就一定要记住，当两边的政治和经济层面的由着价值观来整合的这么一个价值观体系没有共识的时候，两边就是仇敌，两边就是对手，就是你死我活。如果中间的价值观是有共识的，好觉着不管怎么样。咱都是这个主内弟兄姐妹是吧？咱有共同的一本书，圣经，有共同的信仰啊。咱的货币上都写着是不是？这个我们都相信上帝。今天的美国不是这样子的啦，你一定要记住。所以这个时候
看什么？就看你那些个信上帝的人，你勇不勇敢，你刚不刚强，你有没有尽到行公义、好怜悯、与神同行、存谦卑的心，去努力的去战斗、去打这个仗。你看这个哈里斯昨天又在这个聚会上，他怎么说呢？说有一个人啊，在哈里斯哈大姐的聚会上高喊“耶稣是主”。是不是汉里斯把话停下来了，不说话了，然后就指着前面的那个喊话的人说：“哦，我想，我猜测你可能是走错聚会了。我想你是要去街对面那个小一点的聚会，也就是川普的聚会，去参加 MAGA 党的聚会，是不是？那什么意思呢？就是哈里斯他根本就不是个基督徒，他跟圣经跟我们的新教伦理毛关系都没有。”他就是一个跟中国的共产党一样的，是个无神论者，知道吧？他是一个烂人，我们说过的嘛。一个人如果心里没有上帝，他什么事都可以干，他没有底线的，他没有原则的，啊，表现国家层面他是没有价值观的，他就是一个行尸走肉，就是个为了当下的利益在那里胡作非为的这么一个人。所以有人就说，玛嘎党才是耶稣的政党。而哈大姐是魔鬼党，是你知道吗？如果你这时候你这个时候你作为一个基督徒，你居然支持哈马斯，你居然支持哈里斯，居然支持哈大姐，你要遭报应的。我把话说的难听点啊，而且你作为一个基督徒，你没有尽到你的使命，你没有尽到你的责任，你没有刚强壮胆，你没有打了美好的仗，你要遭报应的，你要受审判的。谢谢。